IGCSE 精品视频课程。Hello，欢迎同学来到我们 UB 的 IGCSE 经济课堂。那今天呢，我们来正式开始经济的学习。本章呢，我们来学习的是 Chapter 1 The Nature of the Economic Problem， 也就是最基本的这些经济问题。那这一章啊，在考试的时候出题都是比较简单的一些比较小的知识点。那同学们呢，可能更多需要去掌握一些有关于经济的基本概念。帮助我们在未来的学习中更好的学习经济学。OK， 在每一章的开头呢，老师都会放一些专业的术语。那这些术语一般都是我们经济学的一些考点名词，或者是它在我们经济学中有自己的特殊意思。那同学们课下的时候一定要把这个术语背下来。OK， 我们一个一个来看啊。第一个 economic problem 经济问题，那就是我们本章的题目嘛，经济问题的本质是什么？那第二个是有限的，第三个是无限的，它们两个可以做一个对比记呀。那稍微强调一下，比如说第一个单词，它也可以前面加上否定词后变成无限的。那下面这个呢 ，limited 也是有限的意思啊。考试的时候，相当于我们掌握了两个词呢，就有4个单词了。接下来 scarcity 稀缺性，稀缺性定义老师后面会讲，注意在这强调一下它的这个表示啊。接下来它们四个是在一起的啊，也是我们的生产要素，这个是我们 Chapter 2要重点讲的，但是我们在第一章就已经提到过了，所以老师呢是先把这4个单词放在这儿。第一个 land 这个单词好多同学都知道啊，老师这个单词我认识，它是土地的意思。但是在这儿咱们不作为土地的意思，它作为自然资源。那注意一下啊，也并不是说我经济学里以后看到 land 它都是自然资源，它有的时候也会作为土地的意思。那第二章老师会强调，如果它作为生产要素之一的时候，那它就是自然资源。如果它不是生产要素之一，比如说一个 farmer 他可能有一块地来进行种土豆，那它这个就是地的意思啊。接下来 labor 劳动力呢，注意一下拼写，它还有另一种表达，但是呢，因为我们 IGCSE 是英系课堂啊，所以说我建议用英系的拼写就可以了。接下来 capital 资本，最后一个 enterprise 企业，注意一下这个单词的拼写。接下来他们两个又是一对儿的 consumer and producer 这两个单词啊，好多同学没有学过经济学的时候也知道啊是什么意思，生产者和消费者呗。那这个我们要强调啊，就是买东西的生产者，卖东西、生产东西的那个人，消费者。OK，那除此之外，下面这个 government 政府，也就是除了整个社会里外啊，除了生产者、消费者，唯一单独存在的就是政府了。那接下来还有一个单词啊，private sector 私人部门，跟它对立的还有一个东西啊，叫做 public sector。因为后面老师还会重点给名词解释，所以在这儿还是稍微提示一下就可以了。最后这两个还是成一对儿的，这是我们本章的一个重点啊，economic goods 经济商品和 free goods 免费品。哎呀，好多同学看这个 free goods 说老师这个我眼熟，就是那个超市试吃不要钱那个，就叫免费商品。当然不是啊，我们经济学这儿会有一个特殊的含义，同学们后面可以重点听一下这一块。OK，那讲完术语之后呢，我们来正式进入本章的学习。本章呢，by the end of this chapter, students should be able to， 这会有个小框框啊。同学们学完这一章之后，可以回来看一下这小框框是否会了呢？掌握了吗？没有的话，赶紧再回去听一下课堂啊。第一个，我们本章呢作为第一节比较简单的一个入门级的一个章节，我们要能够 understand the nature of economic problem， 知道它的本质是什么。那接下来呢，解释这单词还记得吗？有限的啊，有限的 resources 资源和 unlimited wants 无限的需求。那最后一个呢，就是能够区分啊，这个单词像这种单词是考题单词，也就是说它并不是我们经济学专有的，但是可能会在考卷中遇到啊，这种叫考题单词。那它要区分一些 economic goods and free goods 经济商品和免费商品，这是我们本章的一个重点。那我们一个一个来说啊，先说一下我们本章的题目 economic problem 经济问题。哎呀，其实每一个社会啊，不管是发达国家、发展中国家，你贫穷的、富有的，不管什么样的国家，其实我们都会 face the economic problem 面临经济问题。那什么叫经济问题呢？其实想想啊，我人为什么要努力工作呀？因为我要赚钱。
为什么我要赚钱呀？因为我要买东西。所以你会发现啊，我努力工作是为了买东西。那我为什么我不能直接躺着就有东西呢？因为我没有钱。那为什么要有钱啊？其实就是因为我们的资源是有限的。比如说可乐，那每个人都想喝可乐，但是可乐只有1箱的时候，该怎么分配呢？那就是谁钱多谁买。那这个时候我说啊，我要价5块，可能有10个人想买，但我说那我涨到8块吧，只有5个了，刚好5瓶给5个人。所以说啊，这是我们后面要讲到的 market system 市场经济是通过价格的。那也就是我们发现啊，我们人类的需求嘛，总是无尽无穷的，我们总想要更多更好的东西，但是现实生活中的资源呢却是有限的。那这种产生冲突了，我们就叫做 economic problem。看一下定义啊，后面老师会给到所有这种小方框框里的定义都是同学要课下掌握的，因为我们 IGCSE 的 Section B 中会有专门的定义一道题目，就它直接会让你定义一个名词，所以说一定要注意一下。那我们来看一下 economic problem 的定义呢，它说的就是 unlimited wants 一个无限的 wants 需求超过了有限的资源，那这个时候产生的冲突就是造成了经济问题。那我们学经济学就是为了要解决这个最基本的经济问题啊。OK， 那老师在这强调一下 wants 这个单词啊 ，wants 它跟我们后面学的某一个单词是不太一样的。那先说它是 desires for goods and services 渴望。啥叫渴望呢？我希望我有一个玛莎拉蒂，我叫渴望，但其实我买不起，但是我就是想要，这就叫 wants。那我们要知道啊，无论什么样的社会都会存在这个 economic problem。那我们来说啊，他说 the economic problem 之所以存在呢，是因为啊，although the needs and wants of people，所以就是我们的这个需求，我们的这种 wants 和 needs 这两个单词后面老师会做辨析啊，它们两个是无穷无尽的 endless，永远不会停止。但是 resources available。这种可用的资源呢，去满足这种 needs and wants 满足需求的这种资源却是 limited，所以说产生经济问题。OK，那老师用一个图片表示啊，就是你看我们人的需求是这种无欲无穷的发散性的，但是资源就是个小方框，那他们两个碰撞到一块儿就是经济问题。那我们的经济问题是什么呢？来了啊 ，scarcity 稀缺性。还记得刚刚我们说过那个在术语里讲到的吧？稀缺性。那稀缺性呢，其实就是刚才那个的定义啊。那他就说 a situation where there is not enough， 就是有一个情境。他说在这儿呢，没有足够的东西去满足每个人的 wants， 那是不是就是 wants 是无穷无尽的，而我们的 resources 资源是有限的？那他们两个碰撞就产生了经济问题，也就是稀缺性啊。OK，那我们来说一下啊，为什么资源是稀缺的呢？其实我们想一下，我们现实生活中有什么资源啊？在这儿老师给到了4点，就是4个红色的这个，一个是 land， 一个是 labor， 老师勾一下啊 ，land、labor、capital and enterprise， 这个是我们组成了4个主要资源。那这些资源其实都是稀缺的，比如土地，那地球只有这么大，我们除非去月球开采，否则它只有这么多了。labor 呢，只有这么多人，也不是无穷无尽的。那 capital 的定义叫做 human-made resources。这个 land 老师一会儿再讲啊，我先放一块儿。那 capital 呢，它是这种人力的这种 resources，那它就是人为制造的，比如说我制造了一个斧头，想用它来生产啊，这个在第2章仔细讲。那这些 capital 也是有限的。最后 enterprise 企业家或者是企业，那当然也都是有限的。第一个老师稍微强调一下 land， 它是指所有的自然资源。说白了就是恐龙时代都会有的，那个时候都有的，什么森林里的树啊、阳光啊、雨露啊，包括一些矿产资源啊，就是小恐龙时代有的，我们现在也有的，都是 land。那其实这些都是有限的资源，那因为这些资源有限，所以它们都是scarce resources 这种稀缺的资源。关于它们4个的特征，同学们不要急，我们到下一章还会再重点讨论。那所以我们在这儿强调了一个东西，叫机会成本。那机会成本呢，就是比如说妈妈经常会出选择题，你想吃这么多零食，你选一个吧。那选一个是不是就意味着我生产这个，我买了这个，我就要放弃掉那个？那放弃掉的这个就叫我们的 opportunity cost 机会成本。这个单词也不要急啊，我们专门的第3章的题目就是机会成本，在这儿老师只是都先稍微提一下，我们后面都会很仔细的把这些概念都讲一遍啊。
那我们产生这种稀缺性、产生机会成本之后呢，这些就是构成了我们的基本经济问题。所以说他说啊 ，scarcity of resources 这种资源的稀缺性，相对于来说 human wants 这种人类的无穷无尽的欲望，就会造成了一个 basic or central 这种基本的或者是中心的经济问题。所以说老师顺利一下，同学们如果记笔记可以稍微记一下 economic problem 是什么呢？就是有限的资源或者是稀缺的资源和无限的需求碰撞，产生了稀缺性。那这个就是我们的 economic problem。OK， 那同学们可以做一下题目，同学们可以先暂停一下这个屏幕啊，然后做好了再继续播放就可以了。OK， 我们做好了是吗？我们来一起看一下啊。他说哪一个组合对于这个术语来说，他说 gives the general definition of the economic problem， 给了一个最基本的定义，对于这种最基本的经济问题来说，那脑子里肯定要想啊，就是啊什么稀缺呀、有限、无限这种。A 选项 bigger family, less food， 哎，这种都没见过啊。第二个 falling supply, rising demand， 虽然我们还没学 supply 跟 demand， 但老师刚刚没有讲哦。C higher population, fewer jobs， 哎，没有。4D 好眼熟啊 ，limited resources, unlimited wants 产生了 scarcity， 这是不是刚好卡到了我们的 economic problem 的定义啊？OK， 所以说这道题做起来比较简单啊。然后老师稍微在这强调一下，有些同学可能觉得读这些选择题题目稍微有一点点困难，不要担心啊，这些题目。如果你遇到了，因为每个人的基础不一样，所以老师没有单独在整理。那如果你遇到了说哪一个题目，比如说这个单词我不认识，那你把它在你的小本子上专门准备一个题干术语的一个集合，把它整理一下就可以了。OK， 所以说不用担心啊，慢慢的随着我们做题越来越多，这些词汇都会认识的。OK， 所以这道题选择4D 选项。那接下来我们来举个小例子啊，就是为什么我们刚才讲我们资源是稀缺的还可以理解啊，但人们的欲望为什么要是无穷的呢？为什么是无穷无尽的呢？那我们在这强调这个单词啊，就是刚才那个有限的加上了 in 否定词，变成了无穷无尽的。那也有举个例子啊，比如说人们呢都想买一堆更好的，或者是买一堆更多的衣服呀 ，healthcare 啊，或者是 improve transport in 这种更好的交通。哎，比如说想买好车，我不想骑自行车，对吧？那这个时候注意啊，the number of workers， 哎，比如说员工的数量啊，机器的数量啊，什么办公厅啊等等，原材料，这个单词是原材料，后面还会老师讲，这些东西它们都是有限的。那这个时候，在任何一个时间段要注意啊，there are only a limited number of workers， 也就是只有一个有限数量的员工，他们去生产一个有限的数量。那这个有限的和人们想要的肯定是不匹配的。那这个时候啊，就是 economic problem。第一节课，因为很多同学之前没有接触过经济学啊，老师讲的稍微仔细慢一点，那跟不上的同学呢，还可以再反复回去倒着再听一遍啊。OK，那所以说我们刚才说有限的需求和无限的资源，它们碰撞之后产生稀缺性。那产生稀缺性之后咋办呢？比如说你走到超市，你又想吃薯片，又想买饼干，但是你身上只带了10块钱，是不是你要去做选择了？所以在这引进第4个概念啊 ，choice， 选择。那注意在这有一个特别心机的一个小知识点，它用的是 have to be made， 这种选择它不得不去被做啊。也就是 how to 是不得不表被动，那选择不得不去做，对于什么呢 ？How resources are to be used， 也就是资源如何被利用。假如你是一个生产者，你既可以做汉堡，又可以做鸡肉卷，但是你只有这么多的材料，所以你不得不去做这个选择。我到底这个企业是卖汉堡还是卖鸡肉卷？所以到这儿，老师再顺延一下，就是有限的资源和无限的需求碰撞，产生了 scarcity， 也就是我们的 economic problem。那如果这个问题产生了，就意味着 we have to make a choice， 我们不得不去做一个选择啊。OK， 那接下来我们来给一些小例子，就是我们关于一些例子，关于这个东西还是怎么影响到我们的 consumer workers producer and government 的，在这举4个小例子。第一个 consumer 呢，我们每个人我们什么是有限的呀？钱是有限的，对吧？那钱在经济学中啊叫做收入 income， 或者是财富也可以 wealth。
那我们每个人的收入是有限的，所以说我们一定要去 decide how to spend their 我们要去决定我们如何去花我们这些有限的收入。那比如说我们一年的收入呢可能是2万镑，那这个时候我们需要在1万镑上花在 want 房租或者是一些税收等等一些正常的生活开销，水费、电费等等。那我们就会留出来1万镑去决定我们买多少的食品衣服交通或者是其他的东西，娱乐旅游等等。那我们不得不去做选择。那对于 workers 来说呢 ，household will also face decision，他也会面临这个问题。比如说，working overtime at weekend。这个是正常的。对于一些 workers 来说呢，如果周末加班的话，是不是可以有额外的加班费呀？所以说会给有一个额外的 extra 是额外的收入去 spend， 但是他是不是就要放弃掉去娱乐的时间？就是我人的一天是有限的，要么我去玩，要么我去娱乐，我只能干一件事情。同样，还说 a worker may also wish to spend more time in learning new skills and qualifications， 也就是一个员工呢，他可能需要去花更多的时间去学习一些新技能，考一些证书等等。所以我要选择加班，我就要放弃掉这些我不得不这3个事情里做一个选择。OK， 那如果呢？他说this may limit their income power in the short term, but able a greater earnings power in the long term。就是刚才说，如果我去考证书去学习，我在短期呢，我的这个收入可能是有限的，但是我可以在长期中呢有一个更好的收入。那比如说他说 at 18。在18岁的时候，一个同学他可以选择去直接工作straight into work or to go to university。那其实如果去大学的话呢，虽然他短期没有收入，是不是长期的这个将来的收入是非常可观的呀？也就是你看他将会获得一个学位，并且可以有一个更好的一个收入的一个可能性在长期上。OK， 那对于 producer 来说生产者更是了，因为生产者最大化的，你想假设你开了一个公司，你想干嘛？想多赚钱，对吧？所以说他说producer need to be remain 想去保证一个有利润化的，也就是想多赚钱。那这个时候呢，他就需要it will need to produce the goods which are in high demand， 有一个更高的 demand 是需求的意思，这是我们 section 2的一个重点单词然后 and response to changing demand and buying habits of consumers， 也就是对 demand 的这个变化去做出反应。然后比如说消费者现在喜欢戴口罩，你就多生产口罩；消费者现在不喜欢出国旅游了，你就不要做出国旅游了，是这样的那比如说 switching to online sales as the high street declines， 这个是很正常，在每个国家都在发生的，就是网上购物越来越方便，导致实体店在慢慢的减少。那你就要去做选择了，我到底是要在网上卖，还是在实体店，还是一起都卖呀？我要去做选择那 producer 呢，他也同样要去找一个更好的方式 ，the best way of producing goods， 最好的方式去生产，这个也是非常必要的比如说，他说我买一个新设备呢，可以增加这种 productivity， 这个单词是生产力的意思如果我买了一个新的设备呢，我可以增加生产力，但是我买一个新设备是不是很贵呀？所以我要做选择就是我买这个设备能不能回本能不能让我赚的更多 ？OK。那同样的情况关于 producer 这块，他说 it is also important for fast changing industrials， 也就是去快速的改变这些行业。那这些行业呢，可能会经常有一些 new technology， 一些新的科技，那他们会经常的能够减少到 cost of production，cost 是成本的意思减少生产成本。那他说without firms 没有一些公司去adapting to how they produce, they can become non-profit。也就是如果他们不去钻研怎么样才能以更高的效果，更好的科技去生产的时候，那他们变得没有利润化，那他们可能就倒闭了。所以说，企业做的选择会发现比个人或者是 workers 要多很多，他们要考虑很多事情。那还有最后这个，他说 firms may also need to make long-term investment。去搞一个长期投资，比如说20年、30年这样的一个投资项目，然后来投资到一些新的产品研发呀，比如说或者是一些新的生产方法。means 在这表方法那这些都是我们企业要做的决定。那企业做决定是非常多的。
最后一个政府，政府这个其实啊，政府职能蛮多的，但是政府做的决定比较简单，就是老师画红色字的这一块啊，就是他们要去决定 how they collect the taxes， 他们怎样去收税 ，and they need to decide who they can， 就是 they spend money on， 就是他们把钱花给谁，这是比较重要的两个部分，一个是他们税怎么收，第二个钱怎么花。后面老师会重点讲政府的职能啊，它就是两个部分，一个是收税。一个是花钱，收来的税花掉，花完了再收，就这么简单啊。OK， 那接下来呢，我们在这强调一下，有的同学会问啊，老师，我们现在科技发展的非常好，非常高速，那为什么依然会有稀缺性？也就是稀缺性存在的一个原因。那我们说一下，第一个就是我们现在啊 ，more goods and services are being produced， 更多的这种商品和食物被生产出来，比以前了。但是你要注意 ，the growth in wants， 我们想要的东西的速度绝对是超过了我们经济资源，就是这种 economic resources 经济资源的增长速度的。那以前人们的资源想法就是我想吃饱。现在呢，能让我们吃饱了，但是我们就想我们要吃得好，我们要健康，是吧？我们要吃的不油腻，或者我们又好吃又要健康等等，有很多的想法出来，导致我们在资源上的增长，在生产上的增长是追不上人们在想法上的增长的。OK， 那除此之外呢，还有啊 ，people still want more products than the resources available can produce， 也就是我们永远需要更多。比如说，我现在有一件新衣服，那肯定不够，我有10件、100件，最好了，越多越好，多多益善。我没有什么头啊，所以说永远人们想要的会比现在会多。那除了这之外呢，我们强调一下 limited resources。那人的欲望不仅是无穷的啊，我们的资源也是有限的。那资源有2种有限，一个是physical quantity， quantity 和 quality 要分清啊。quantity 是数量的意思，也就是比如说刚才说地球一共就这么大，数量是有限的。第二个呢是 use， 用法，也就是我的用途是有限的。那比如说 labor 或者是一些机器啊，这些比如说我生产水瓶的，那它只能用来生产水瓶，我不能用它生产口罩。那有些 labor， 比如说医生，他只会看病。他不会去打官司啊，所以说，这种它的用途上的限制了我们的 resources 是 limited， 这一块稍微了解一下就好啊，就这2页 PPT 啊，了解一下不作为重点。OK， 然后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这道题目啊，这道题目呢，它说的是 economic textbook identifies the extent of the scarcity as a basic economic problem， 就是我们经济课本呀定义了这个 scarcity， 它是什么呢？最基本的经济问题。那他说 What is it that makes scarcity a problem？ 是什么让 scarcity 变成一个问题的呢？为什么它不好呢？那说白了，也就是 scarcity 它会有什么坏处，导致它变成了一个问题 ？A 选项，它可能会造成。很多同学可能做这道题比较迷惑，因为他不认识这2个单词啊，不用担心，这个后面老师会讲。Inflation 通货膨胀，也就是我们物价越来越高。Unemployment 失业，失业这个比较好理解啊，没有班上了，失业。B 选项 ，It is impossible to satisfy unlimited wants， 也就是不可能去满足无限的需求。那这个是不是就是我们稀缺性的一个问题了？就是其实本身稀缺性不可怕，可怕的是因为有稀缺性导致我们的这些wants不能被满足。那大家知道肯定有人能得到，有人得不到的时候，可能就会产生冲突，那可能就会产生矛盾。那也就是我们为什么 scarcity 作为一个 problem 的一个重大体现啊。那 C 和 D 老师稍微提一下啊 ，C 他说 it is the first priority 是一个最好的优先性，对于政府来说呢，这个是完全没有关系的。4D 啊 ，it only affects the richest countries， 它只影响到一些最富有的国家。那注意一下，其实贫穷跟富有刚才提到过，无论是中国、美国、印度、巴西哪个国家都会面临 scarcity 的，所以说这道题正确的答案啊，其实就是 2B。那同学们不要担心，就是现在可能有一些同学发现，老师这一道题我好多的一些专有名词或者是一些词我都不太认识，有一些话我听不懂，没关系啊，这些题目很多都是来源于我们的
考试真题或者是一些比较综合性的一些课本上的题目。那这些题目呢，可能它是因为综合性的会默认为我们认识这些单词才会出现。那如果有不认识的，我们现在积累就可以了。然后等到后期我们把整本书学完，或把微经啊、红经一个板块一个板块学完之后，做题就比较轻松了。OK， 那我们同学们再来看一下这道题目，还是可以暂停一下屏幕啊。OK， 我们来看一下啊，他说 What do economics aim to achieve in tackling the economic problem of scarcity？ 也就是这个经济体它怎么样去做，或者它的这个目标是什么来实现解决 economic problem， 就是这种稀缺性。说白了，有稀缺性，咋解决呢？A 选项啊 ，equal balance between public and private sectors。Public sector 和 private sector 刚刚在最开始的术语提到过啊，公共部门和私人部门，也就是他认为应该是在公共部门和私人部门之间 equally 相同的去分配，平衡一下。而 B 还是 equal， 他说 equal reward for equal effect， 也就是每一个努力获得每一分的回报。那 C 选项increase the competition in the use of resources， 就是增加 competition 竞争。他说 in the use of resources 在这种使用资源方面。4D 呢，他说 optimum allocation of finite resources， 然后去最优化的分配这些有限的资源。那其实看到 A、B、C， 你如果还有一些些许迷茫，看到4D 就知道了啊。allocation， 注意一下这个单词是分配的意思。那我们肯定是要强调的是最优的分配，所以这道题选4D 是最优分配这些，而不是说平等不一定说要这边分100，那边也分100，这个没有必要。而 B 呢也不一定。那你说有一些老人或者是一些残疾人小朋友，他们没有什么工作能力，难道他们就不应该活下来吗？就不应该帮助他们吗？也不是啊。那包括 C 选项，它说增加竞争在使用这个方面上，那还是对一些弱势群体是不管用的。这道题正确答案是4D。这道题没有做对同学不要担心，我们学完整个第1章，你把这道题再回来看就会简单多了。OK， 那我们再来看到这道题是一道真正的考试题目就是一道考试真题，同学们还是可以看一下。OK 了是吗？我们来说一下，他说 What is the cause of economic scarcity？ 就是什么会产生它？那看到这么多 limited 和 unlimited， 找对方向。那 once 是无限的，所以说排除 A 和 B。那我们再去找 resources 是有限的，所以正确答案是 C 选项。这道题比较简单完全考的是定义，所以说同学们不要担心考试考这块的话，都会像是这样的比较简单的题目。OK， 那讲完这块，我们再说一下我们3个基本经济问题就是 three basic resources questions， 3个最简单的经济问题。那经济问题我们在这儿强调的是我们刚才说了，我们有3个 decision maker 这种做决定的人，或者是我们也叫它 economic agents 这种经济上这种代理人，他们是谁呢？第一个小朋友这种个人 individuals or household。第二个公司firms， 那公司它可能是 business which operate in the private sector of the economy， 这种私人部门。第3个就是政府机关了 government。那他们3类人都要用到一个问题，也就是说我们去解决，刚才说我们要去解决经济问题。那解决经济问题的时候，我们咋解决呢？通过回答这3个经济问题那第一个是 what to produce， 生产什么。第二个 how to produce， 怎么生产。第3个 for whom to produce， 为谁生产，分配给谁。那这个比如说当新冠疫情爆发的时候，那我们中国要去做一些资源上的一些分配嘛，那我们要满足这个，我们先要说生产啥，肯定是口罩一些医疗用具疫苗怎么生产，是加班加点的高效生产还是怎么样。第3个为谁生产，那先优先派给谁肯定是医护人员高危人员等等。那这个就是我们3个最基本的经济问题。如果以后问你经济学的3个基本问题 basic questions 就是他们3个，这个在以前考试真题的时候完全遇到过。OK， 在这儿我们会发现前面很多涉及到的2个单词叫做 goods and services， 就经常见到。其实在之后你们也会经常见到，它就是我们这个
整个经济学的一部分。那强调一下 goods 是什么呢？是这些有实态的物理形状的，已经有实物的这些，也就是我们看得见摸得着的，那这些我们叫做 goods。所以看它的定义啊，说的是物理实态的一些东西，包括一些 cars 啊 table 啊 toothpaste 啊或者 pencil， 看得见摸得着的。那 services 就是一些服务，比如说没有看不见摸不着的，那些没有实体状态的那些东西。那看一下它定义啊，比如说像 haircut 理发，对吧？你去理发店，你给他钱，他只给你了服务。然后一些汽车旅行啊、打电话呀，或者是 internet 这种网络都是我们的 services。OK，那接下来再强调两个单词 needs and wants， 这两个单词做辨析也是比较重要的。needs 刚才没有说到，我们刚才说的是 wants，wants 它指的是那些我说了，我想买，比如说我想买豪车，我想买豪房啥都想买，但是我不一定买得起，那就是 wants。他说的是 not necessary for survival， 它不一定要为生存的必需品。比如说我没有汽车，我也可以活着，我骑自行车也能上班。但是呢，他说 they are demanded by economy， 也就是依然被人们需要。它并不是说必须的，它只是人们想要。那 needs 就不一样了 ，needs 是 essential for 我们的生存，也就是它是我们生存必要的一个部分。那在这儿强调的啊，就是 needs 是一定要满足的，如果你不满足，那这人可能就活不下去了。那比如说，我们来看一下它可能包含一些有营养的食物呀、干净的水呀等等一些住的地方衣服等等。那 wants 就不一样了，我们想要啥？我们想要好表，我们想要漂亮的衣服，我们想要漂亮的鞋子我们要特别特别好吃的东西，注意是特别特别好吃的东西比如想吃黑松露，这些都叫 wants。你没有它你也能活，吃面包你也可以活那这些就叫 wants。那 wants 的话，注意我们每个人的需求是完全是无穷无尽的，我们什么都想要。所以这次同学们再看一下自己的笔记，是不是我们叫 unlimited wants 而不是 unlimited needs 因为 needs 其实是一定程度上可控可限的，但 wants 就不一样了。OK，那在这儿呢，老师给到了一个小 tip， 每节课老师都会根据当节课的需要去整理一些 tips， 那同学们可以重点去整理这一些，这些可能是我需要提醒你们的内容，或者是一些考试容易考的出错的点。那在这儿呢，我们前面这一章的学习比较简单，我稍微提醒一下，就是我们的 definition 是非常重要的，再次提醒就是前面的这些小框框的。这些包括下面这些都是非常重要的。那考试的时候完全是可能会需要的，包括一些不是让你定义的题目，到后面老师会讲答题技巧。那如果有机会上老师的答题技巧课的话，那边还会强调答题技巧的时候，很容易就要先写到 definition 有一些题型那这个时候我们如果背不下来就比较尴尬了。所以说有一些原因后果你可以自己理解去背，但是定义一定要卡关键词，认真的去背OK， 那接下来我们来说1.2，1.2是 economic goods and free goods。那 economic goods 刚才强调的是经济商品，经济商品其实说白了，我可以这么告诉同学们，基本上生活中见到的都是经济商品。你现在可能坐在家里或者坐在教室里，你的桌子你的笔记本电脑你的笔这些都叫经济商品。那看一下它的定义它说的是 a product which require resources to produce， 它需要资源去生产。那所以它就有个机会成本，机会成本这单词，不知道同学还有没有印象？刚刚我们提到过就是说我不知道是生产鸡肉卷还是汉堡的时候，那我只能选择一个，那另一个被放弃掉的就是我的机会成本。那我们去生产的时候，比如说我现在有一块木头，我是用来做床还是用来做这种图书馆的柜子我只能做一个，是不是就会产生机会成本？那说白了 ，economic goods 是需要我们人去制造的，它是需要资源的。那这个时候我们认为是 economic goods。所以我们生活中很多比如说看这举例子 ，education 就是那我们教育的时候，比如说我的老师如果他不来给我当老师，他可能去干点别的，对吧？他可能去当一个作家当一个翻译家那比如说还有一些 other resources， 比如说我的课本，或者是我的学校那块地，如果不建学校，也可以建别的。那这种需要资源去修建、去使用的，叫做我们的 economic goods。那包括像这种地毯等等就是我们生活中用到的都是。那老师在这需要重点强调一下 free goods，跟它做对比。
free goods 反而是稀缺的。看一下它的定义啊，它说的是 a product which does not require any resources， 它不需要任何的资源去做，然后所以它没有机会成本，啥东西啥也不需要呀。看左边这张图。是不是阳光呀？你说阳光每天升起来，它需要放弃掉什么吗？不需要哟。比如说下雨了，下雨需要我们去生产，当然人工降雨不算，就是那种自然的雨，是不是也不需要啊？所以说注意一下这一块的 free goods， 它不是你超市里的那种免费试吃，也不是说买一送一送给你的那个东西啊，它是那种我不需要资源去生产的，比如大风，它就不是我们人类用资源去生产的。所以说恐龙时代就有的 free goods， 哎，当然不是恐龙生产出来的，就完全是，比如说 sunshine 阳光，比如说小河里的水，这些都是它自然而然就在那儿的，不需要任何资源去生产的，这个叫做 free goods。OK， 我们来做一道18年的题，来对比一下考试的时候会怎么考啊？同学们还是可以暂停一下屏幕。OK 了是吗？我们来看一下。这道题他说，在经济体中呢 ，natural sunshine 就这种 sunlight 这种自然的太阳光，经常被定义成为一种 free goods。然后他说为什么呢 ？A 选项，哎呀，这个阳光是一个 gift of nature 大自然的礼物。第二个 ，sunlight is a renewable 可再生资源。第三个 ，there is no opportunity of using 啊，没有什么机会成本来生产它。最后一个 unlimited amounts of sunshine can be consumed， 也就是无限的这种 sunshine 的这种数量，我们可以被消费。那看完这4个选项啊，其实说实话 ，A、B、C、D 都对，但是我们在这强调的是 free goods， 所以说我们要找谁是 free goods 的定义概念。那定义概念呢，注意啊，他说的是它没有机会成本去生产。和不需要这种 resources 去 make 去使用，所以这一次我们来看是不是卡到了机会成本是 C 选项啊，所以它并不是 A、B、D，A、B、D 是对的，但是它没有卡到 free goods 这样的一个题眼。这道题稍微还是有点难度的啊，是18年的一道考试真题。那同学们慢慢这种题稍微通过在课上的时候多做一些题目，找到感觉，并且老师会教你们一些技巧，可能做下来会简单一点，同学们不要担心。OK， 然后所以老师在这儿放了一个对比图啊，就是关于 free goods 和 economic goods 的一个对比。那左边的 free goods， 右边是 economic goods。比如说free goods 是大自然的礼物，就刚刚说那句话。但是注意这道题不选，是因为我们要找到它为什么是这个是它的原因。这道题，而这个呢是它的一个特性，一个特征啊。那同学们可以自己课下的时候把这个图表稍微再看一下，然后左右两边都是对比的。比如说 economic goods 它就是一个人为的啊 man-made， 然后 free goods 呢，然后它的 supply 它也是不一样的，包括它没有价格，这个非常重要啊。free goods 完全是阳光有价格吗？大风都没有价格，但是economic goods 是有价格的，包括 free goods 它是没有成本去生产的，而 economic goods 是有的，这个非常重要。那最后一个就是 they have value in use， 注意啊 free goods 不是完全没用，阳光也有用处，雨露也有用处啊，但是他说 do not have value in exchange， 我们交换没有这个价值，我不能用阳光跟小明去交换什么东西，因为它也可以有阳光啊，这种是没有办法交换的。但是 economic goods 它既可以用又可以交换。OK，那所以说我们来强调一下，我们判断一个东西它是否是 free goods 的时候，重点强调的就是它是否 have， 它并不是说是否去 how to pay for it， 哎，不要去看它有没有花钱，是不是免费的，而是去看它是否需要资源去 produce 生产它，说白了是不是需要人啊、物呀这些东西。OK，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考试的另一种题型啊，就是essay 题目，也就是我们需要去写一些，而不是选择的。这道题啊是你们看一下就可以了，因为它是有材料的，我们在这儿不作为材料分析，因为我们后面从答题技巧再会做这种题目。他说的是使用到材料中给到的信息，让我们解释一下 how the water shortage is an example of the economic problem。哎，这是我们考试可能会遇到的18年的一道真题。那老师其实是把答案放在这儿的。那这道题我们先在这儿不做讲解啊，同学们看一下，了解一下，知道哦，考试还有这种题目就可以了。等到我们慢慢的学习的板块变多了，老师再慢慢的加入这些 essay 的题目啊。OK， 我们来看一下这道题。
OK，这道题它说的是啊，What is the cause of the economic problem facing all countries？哎，每个国家面临的一个问题是什么？嘿，全球气候变暖肯定不一定每一个国家。二，我们的 quantity of employed resources 就是那种没有被使用到的资源有很大的一个数量。第三个 uneven distribution of income and wealth 啊，收入财富不平等。最后一个眼熟吧？Limited resources 和 unlimited wants 和 economic problem 直接对应上，以后这种你就不用去看 A、B、C， 直接找到第4个是对应选项就可以了啊，选4D。OK， 我们来看到这道题目，看我什么？他说的是 which economic change would increase the problem of scarcity， 就是哪一个会增加我们的 scarcity 的这个问题？那还记得我们 scarcity 怎么回事啊？就是资源有限。需求无限，看一下 A， 他说的是 a decrease in fish stocks， 我们现在鱼的这个存量变少了。其实这个确实是想了，你想我们的资源是有限的，它本来就很少了，它现在越来越少，是不是完全有可能啊？2B， 一个 discourage， 一个发现对于一个 new oil field， 就是一个新油田的发现，那资源增加了，应该不会加剧这个问题。C 选项 labor productivity 的上升，这种劳动力资源啊，劳动力生产效率如果上升的话，是不是不太会？还是啊，能生产更多，能够生产 resources 变多也不是。最后一个，我们的 waste 减少，浪费减少，浪费减少还是能生产更多啊，所以没问题，是 A 选项啊。我们只有资源变少的时候才会有 scarcity。OK， 那下面这个还是一道题目，然后这道题目还是因为我们没有学过贫穷，所以我们还是不能做。同学们看一下，知道哦，考试是这样做的就可以了。等我们讲完后面的时候，我们再回来看一下这些题目啊。OK，然后这道题目作为同学的课下作业，同学可以课下的时候做一下这道题目。那正确答案会在讲义里发到同学，然后如果同学们有问题的话，也可以在群里去答疑啊。这道题目也比较简单的。OK，这一块就是我们整个第一章。第一章的内容呢还是比较偏多的，相对于其他的章节，但是它比较内容比较简单。可能有些同学因为内容比较基础啊，说老师我以前没有学过经济学，所以说我不太了解这一块。不过不用担心，我们慢慢的课程还会再复习以前的知识，这样车轱辘这样轴慢慢转着学，可能知识效果体系会成体系学下来。那整个学完微观经济之后，老师会稍微再带一下我们微观讲了哪儿，宏观讲了哪儿，国际贸易讲了哪儿。这样的话，同学们不用有过多的担心。同样，如果你学完后面，如果觉得前面知识有遗忘的话，也可以再回来复习一下。老师呢，在每一章最后都放了这个 checklist， 这一块是关于整个本章讲过的所有重点内容。同学们课下的时候，在学习完本章内容之后，可以再回来看一下这些内容是否有掌握。如果有遗漏的话，赶紧补充到自己的笔记里。那补充完了之后，同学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啊，叫做 review questions。是一个复习问题，那这一块就可能是我们考试中会遇到的一种题型。那同学们所有的内容都学习完之后，可以给自己准备一次小测，来看一下这些问题是否能够完全准备好。那如果自己写的时候有什么问题，及时复习，及时整理。OK， 这一块就是我们关于今天 Chapter 1的主要内容。同学们课下做好整理，我们 Chapter 2再见，拜拜。